大家早安，今天要玩的是叶娜。叶娜的女团造型相当的好看，有特效，有音效，又会唱歌，而且还是直购的，算是相当佛了。目前的凯撒路生态中，叶娜也还算能出，加上我也蛮喜欢玩叶娜的，能屈能伸的，就很吸引我，所以就直接买了，绝对不是因为这造型很香。这场对到亚莲是个非常罕见的角色，对线亚莲只要拉打他就没用了，千万不要跟他站着阴 A， 利用1、2技能打出沈墨，再用第2段1技能拉掉，就能达到消耗拉打。沈墨的关系他也没办法开2技定，久了你就有血量优势。记住凯撒路保持血线很重要，像这样打一个沈墨拉掉，对面也会觉得很烦，那你就成功了。古龙除了队友靠了过来，古龙拉过来吃，队友也把亚莲砍开，这条古龙是稳稳拿下。再清一波兵，直接往上跑。这边好像被看到了，就出来晃一下。故意在旁边草丛484，以为我没看到，直接进去一套，搭配瞬移带掉。打野状态不好，感觉开不了龙，尝试帮一下再回下。追不到就回头，别浪费太多时间。龙我猜可能会掉，所以我就先开凯撒。有点尴尬，被抓到。最后还是有吃掉，但是送了一颗头，还没5分钟算小亏。队友有想法，过去帮忙。你还冲进来一套粘过去。这波0换2加蓝。很赚，也把刚刚凯撒那波打回来。这边看起来想打，先蹲一下，叶娜就抢在蹲草，一炮爆发。这边刚好都没招，对面也都灌进来，没办法了，只能放了。这波有点小亏，线清完就可以先支援，中路有碰撞，我们就可以比亚莲先到。乌乙有点嚣张，先带掉。苏状态不好，先帮他清中，清完赶快往下跑，不然塔要没了。这亚莲很凶哦，还直接跳进来，边砍边退，直接被塔打死。一个不小心脑冲几波后觉得不行，这波断完兵回来包夹，一个一闪带掉亚莲，再黏住乌乙打。他怎么那么硬啊？还想跑去哪兄弟？希尔一个人落单窝，队友都等复活的情况，一个人出来清兵是很危险的。一套带他回家，不然他太危险了。对面团灭，这边可以拔高地，放一个2技小牵制一下，拆掉后就先跑，尝试压第2座，对面都差不多复活了。上路推进去，给他们压力，再来压下。要拉塔的话，不给另一边压力，让对面守，那这边就会很难压进去。图伦有点出来尝试一下，骗掉凝霜还不错。对面也省不住气冲出来，虽然对面到一个，但我们状态不好，而且没兵，就先回补。队友少人还打起来，先把落单的物给带掉。人数4打3有兵，可以尝试一波。上野推进去。
这边一次抢灯的齐尔跟萨迦抢手，2-1接大一个爆发带掉，对面剩一个亚连也守不了，直接一波结束。